们来画一下表情，我们画一个打哈欠的困倦的表情。打哈欠呢，这个眉毛有往中间聚的趋势，鼻根这个部分呢也是缩紧的，有很多的褶。然后闭眼睛的时候，紧闭这个眼睛的时候，眼角也会形成这个鱼尾纹、皱纹，下眼睑也会隆起。然后嘴巴发张，牙齿露出来一些，然后下颌再往下张的时候呢，在下颌和颈部衔接这个部分会有一个收缩，收缩之后呢，就会产生一些挤压这种褶皱。一个表情下的每一个细节、每一个特征都是相关联的。